下载 LibreOffice， 我们要下载 LibreOffice， 请在搜寻的输入窗上输入 LibreOffice， 那系统会帮我们找到 LibreOffice 的官方网站，请你点选下载，然后它就会到这个网站，然后 点选下载 5.2.0 版，然后它就会进行开始下载，这边会问你开始下载，请选择储存档案，因为我已经储存过了，所以就不再下载。下载完之后，会在你的电脑里面的下载里面，这边有一个 LibreOffice， 那你只要点两选两下，进行安装，啊，请选执行。然后选下一步，选择一般就可以了。下一步，在桌面上建立连结，按安装。好，接下来点选四，经过一小段的时间等待，它就会完成安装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安装。